你们两个啊，我来讲两句啊。今年呢是咱们班难得一次人数最全的一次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咱们多亏了谁啊？多亏了我们的星星啊！我看还有谁没来啊？哎，咱们班那两个学霸是不是没来啊？啊，我问了那个夏晴，他说今天在乡下跟亲戚聚餐来着。哎，那个于图呢？于图也没来啊？于图打电话了，他没看咱们的群，我也不知道他来不来。晶晶，你不是跟于图挺熟的吗？你们来上来一下。哎，对，你们一块打游戏的视频我们都看见了，你的面子他得给吧？对。我们打过游戏之后就没再联系了。对对对，他们没怎么联系。不如给大家唱首歌吧。哎，好，哎，好，晶晶啊。哎，我说一下啊，咱们大家都是好同学、好朋友。这个拍的那个照片不要乱发朋友圈，好啊。别别，好好好。乔晶晶，你要唱哪首歌？我就这首吧。好嘞。我目过星光前一宿，白色衬衫。师傅，我在这下，谢谢。肩头，我看过流年日上空，总会有人奔赴这天长地久。繁华路口，阑珊灯火下，某人回首，爱过你，望着星空安静的眼眸。心中的宇宙，时间不停留，记着遗憾珍藏的夜中，风经过高楼，已无人等候。好久不见，最近做什么呢？于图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帅？我都秃了。没毛了，于图还是这么帅，让我想起了高中时候了。哎，那个时候咱们班级多风光呀，成绩全校第一就不说了，好久不见，颜值都是全校第一。每次我跟别人说起咱们五班啊，真是太有面子了。就是今天夏晴没来，不然的话，